来看看焦恩俊认为的自己的外号。英俊啦、啊，是恩哥啦，最近流行的大侠。来看女演员认为的焦恩俊的外号。我们就叫花花姐妹会，当然我们的会长就非她莫属，所以呢，焦恩俊的另外一个外号就叫姐妹。在下小李飞刀李寻欢。你们男人都一样，假正经。抱抱我，亲亲我。哎，你个死小鸟，手放在哪儿啊？我这师叔啊，你可是把李寻欢的形象彻底摧毁了。